据《辽宁日报》称，一方主帅崔康熙满意领员，他认为有性格的球员更善打硬仗，这正是崔康熙独到之处。他还称自己在球员时期也并非胜类，这就好。大连球迷对此表示放心，既然主帅不嫌弃，一方球员场上踢球不会有太多不必要的顾虑。足球不提倡暴力，但也应该保持应有的血性。球员若个个都是小绵羊，球风必然软弱。一方队内的周挺、秦升、李建斌素有中超热门之称，只是因他们拼抢凶狠，防守强悍，加上赵旭日、赵明坚等人，一方中后场相对于其他中超球队确实是劣大无疑。然而崔康熙对此不以为然，他对秦升、杨胜平、赵明坚、赵旭日和李建斌等球员都很喜欢，甚至表示这样有性格的球员只要管理好、用好，球队就能够打硬仗。当然一方更衣室管理是重中之重，包括韩国名帅崔康熙也面临着挑战，毕竟首次指挥众多大牌外援和中国国脚级别的恶霸老崔高情商。他表示队内不分名气大小，只有职业与非职业之分，他甚至任命秦升为队长，可见他对球队的硬性要求。而更衣室管理方面，谁是带头大哥，一支球队必须团结向上，良好的氛围需要共同维护。老将周挺、朱挺、秦升、赵旭日、赵明健、杨胜平等人彼此非常熟悉，必然会把职业内容贡献给家乡球队。中超是个江湖，但猎人为了共同目标必须团结一致并肩战斗。外援中的两位李建斌此前业绩邦邦，球场声势如家常便饭，申花南大名离队，李建斌在新一代球员中扮演了狠角色，球队经常遭遇非战斗性减员。李建斌曾在对阵富力的比赛中暴力飞踹富力外援吉安姆，导致对方瞬间皮开肉绽，伤口长达十多厘米，被担架抬出场外。在申花客战华夏幸福的比赛开场不久，日耳雷尼奥边路拿球就遭致李建斌的粗略犯规，痛苦倒地，类似事端不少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李建斌曾和当时北京国安出场的斗周挺一度冲突，两名作风强硬的球员对峙。当年周挺遇到队友受到侵害时，不是第一时间冲向现场保护队友，堪称带头大哥。面对李建斌的挑衅，周挺直接一记锁喉，当时李建斌没敢再次，从各位局主到如今成为一方队友，李建斌必须要融入团队。在周挺面前，叶汉李建斌肯定是小弟。新赛季年满40岁的周挺出场时间必然减少，但他对于更衣室管理方面将继续做出贡献。欢迎关注加盟逛世界，支持中国足球。